见了。师傅，师叔他。 师叔他，阿弥陀佛。张县尉，张县尉。 凡在此者，拒不得退；凡在此者，拒不得退。当年安澜堤坍塌，大水卷走数万乡亲，咱们年年祭，还是出了事儿。阿弥陀佛，裴捕头，不好了，四周出事了，还是你的。 头没了，对上了，罪过，对上了，什么对上了？冤鬼索命啊！别在这儿胡言乱语啊！去，大人有所不知啊，当年安澜堤坍塌的时候。 大水冲毁了村庄，我负责撑船转运。幸见一少年突然抓住船沿，祈求救他。那艘小船已不能多容下一人，同船人不敢救，少年又不肯松手，他们硬是把那少年摁死在水里。前段时间我做了个梦，梦里家中发了大水。老婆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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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婆子。求求你，不是我害的你，你找他们，是他们。他们是谁？也许是良心不安吧。事后，一个剃度出了家，一个年年都做祭祀，还一个当了百姓官儿。既是梦境，不足为凭。起初我也当是梦境啊。醒来，我问我婆娘，她说她在外堂煮粥，内窝一点动静都没有。哎，你看这抓痕怎么解释？绝无虚言呐。抓痕上有阴寒之气，定是冤魂所致。既然3起命案都因噩梦所起，那李莹去他家捉鬼啊？他家中是否有鬼？我一闻便知。你能闻见鬼啊？我怎么闻不见？旁人闻不见，我顺着气味就能让他现形。什么鼻子呀？有趣，我倒要看看你如何捉鬼。说半分本事没有，可别怪本官拿你问罪。哎，这边请。官爷，这是怎么了？你是李七啊？啊！你丈夫说他曾经在噩梦里大声的呼喊，你可曾听见？
救命啊！救命！啊！救命！救命！干什么呢？上次也这么大声啊？那怎么可能没人听见？哦，说谎，我没有啊，我明明是……哎，他要是说谎的话，何必把噩梦讲出来呢？平白牵扯进一个命案里。嗯，哎，在你梦里面，你觉得这屋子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？没有啊。再仔细想想。哦，我枕头下藏有一串护身佛珠，可是我在梦里怎么也找不到。阿弥陀佛。屋内家具毫无泡水痕迹，梦里又少了枕下的佛珠。看来这次不是鬼魂作祟，而是有人故意捣鬼。解开这个谜题的关键，就藏在扬州城内的某个角落。若这世上有一间与他卧房一模一样的屋子，那么所有说不通的事情，就全部都可以说通了。这两间房不能相距太远，否则他妻子煮完粥进屋一眼便能发现人不在，还得地处偏僻，船夫的叫喊声才不会惊扰他人。可见，此地平时少有人去，独栋，且无人居住。离此地不远，恰有一座废弃的塔楼。怎么可能呢？一模一样啊！还真有啊。那凶手会是谁啊？想找到凶手还不简单吗？咱们不是有李老高的证词吗？我们把他的梦境还原一遍。李老高，我演你，你演水鬼。我跟你演水鬼？切！老婆子，老婆子，老婆子，不错呀，老婆子，老婆子。不是我，是他们，是他们。他们是谁？他们是宋仁怀、曹爹娘，还有张香薇。我只是个船夫，跟我无关的。真官，你要怪就怪你自己，你死死抓住船眼，船差点就翻了。要是让你上来，船肯定就沉了，我们一个都活不了。那船不是满的，船是满的，真的挤不下了。就不是满的。你胡说，船上根本就没有位置。有位置，没有了。明明这有位置，哪里来的位置？有位置为什么不让他上？没有了。
吗？回答我，为什么我要他杀？一个人上来，其他4个人为什么他们全部都死吗？为什么没有为啥？没有为什么？你上来就死了。还有一个箱子，他们如果把这个箱子给扔了，是不是就有位置了？是不是就可以上船了？哎，不对呀，梦里可没有这样争执过。你怎么知道船上还有一个箱子呀？因为案发时，你也在。啊？你亲眼目睹了他们害人的过程，但天色过暗，你并未看清他们的长相。多年后，你无意间听到李老高自语，得知他便是当年的船夫。你自知他清醒时不会透露分毫，便借口来到李老高家，暗自记下屋内所有尺寸。再回到塔楼，完全造出一个相同的室内，然后在他的酒里下药，待他昏睡后，从窗户翻入室内，背他到塔楼演这么一出戏。他惊慌说出真相后，便吓晕过去。你再把他背回家中，他醒来，自然会以为是噩梦一场。在码头，你走到我面前，我便发现你指尖有生漆与糯米灰浆的气味，而在塔楼的木桌上，也有相同的气味。你有证据吗？没有的话，你就只是无端的猜测。马卫身为捕快，虽有作案便利，但定罪仍需要实证。当你从李老高口中知晓3人身份后，你便动了杀心。你先找到淮安对峙，他心怀愧疚，坦白了一切，之后你便杀了他。接着，你又潜入河里，伺机对曹典娘下手。完事后，你换掉浸染的血衣，并扔进了河里。再回到官府，假令支开轿夫，趁其不备，杀了轿内的县尉，再跟随众人前往码头。计划周密的你，一定会丢掉所有作案工具，唯独你扮作水鬼的那块木符，怕是至亲的遗物，你一定不舍得丢弃。来人，搜他身。不必了。头，那些人是我杀的。你为何如此？因为他们害死了我唯一的亲兄长。那艘船明明就不是什么小船，船上还放了个大箱子，只要把箱子丢进水里就能救人上船。可他们偏偏舍不得那箱财物，眼睁睁地看着我哥在水里挣扎，最后活活把他给淹死了。再见，兄长。他已经是在岸边被打捞起来，也受啃食后的无头尸。唯有万剑的幕府，才可辨明身份。你究竟是何人？在下绝名，家住洛阳。这是要给谁烧纸啊？给扬州东水镇的数万百姓啊！当年东水镇的安南堤发生了坍塌，洪水冲毁了整个东水镇，你娘也去世了，你要听话啊！陆头，我本想给老母亲迁坟，没想到今天叫人来挖坟时，里面竟多出一具尸物。挖坟人误以为是我家的，便给搬了回来。哎，大人请，我也不知道谁家的，只能报官了。吕大小爷，哦，李仵作，
你怎么先来了？我听闻报案，便第一时间赶来看看。我们也是听到报案，马上就赶来了。爹，哎，你从衙门来还带着鸡腿呢，检查过了，没啥问题。你小子是不是嘴不馋了？敢说你老子？哎，李武总，有什么具体的情况？尸骨整体其长度较小，经过测量估算，应在4尺左右。根据孩童生长周期，可以判断出此尸骨高度符合10岁孩童之身量。再观其骨骼纤细，重量较轻，应在40斤上下。查其骨骼发育特征，其盆骨较窄，判断为女童尸骨。颅骨处有明显遭受重击的痕迹，额骨处也有骨裂。按此推测，嫌犯应手持凶器，站在被害人的身后，朝后脑猛击。被害人倒地同时，额头磕碰到尖锐物体。再观其脖颈处骨头状况，嫌犯是从背后用力掐住受害人脖颈，这才导致脖颈骨头向内翻折。坐牢。哎，怎么了姐？需要弄什么？别掐人，骨头翻呢。你站等会儿。我们吵架了。哎呀，明白。那具体的死亡时间呢？根据尸骨的风化程度以及颜色变化，可以判断出死亡时间8年。8年。嫌犯选择对一个10岁的女童从背后下手。你来，爹。哎，还没把人翻过来，就下死手掐死，说明他怕被人认出来。如此一来，这就是一起熟人作案。我们俩是熟人。李大小姐，你要再犯错，我就让我爹惩罚你。李仵作，就凭一个简单的尸体就能分析出这么多细节，你不得了啊！都听清楚了吧？李仵作已经把所有的案情给大家分析得很清楚，马上给我去查，方圆100里之内谁家8年前死过10岁的孩童，先查清死者身份，再通过他的身份查清楚他的亲戚，每个人都要排查，听明白了吗？是。有谁了？抓贼啊！随我来。平安为首，暗可缓求。行了，你别瞧着了，赶快把尸骨收拾收拾，送回衙门去啊！是。你说这个毛贼啊，家家户户都要过年祭祖了，阎王爷都放假不收小鬼了，你可真会挑日子啊！愣着干嘛？追啊！爹，快走后，让一下。
对不住，是我不小心挡了你烧炉的时机，之后我多给你烧一点纸，你不要介意，对不住。各位莫慌，家兄于半个月前失踪了。 家中除了残存的血迹，没有任何其他可疑线索。我怀疑家兄已经遇害。觉明是我的朋友，他见我整日发愁，便心生一计，扮作尸体躺入关中，欲在运尸途中捕捉破案灵感。既然失踪了半个月，怎么不去官府报官？报了，实在是没有结果。既然没有结果，你就在家中等待，有了消息自然会通知你。 你在这找个江湖骗子有啥用啊？姑娘莫慌，劳烦把详细案情叙述一遍。家兄王康一直守着那街角的棺材铺，整日以运尸为生。我叫王明珠，是他亲妹，平日里寄居在宜春楼，偶尔会回趟家。阿哥失踪多日，官府查案毫无消息，我满心都是担忧与疑虑。 老板娘见我失魂落魄，整日愁眉苦脸的模样，便拉着我去后院找觉明，指望他能帮我寻个法子。这就是阿哥的棺材铺，以往阿哥每日所为，便是将这些装尸的棺材运至城郊，那里自然会有逝者的亲属在道旁等候接应，再一起把尸身抬进山林里掩埋。失踪当日，还有人见过我阿哥，夜间来回运过棺。 你为何断定他已经遇害？这多出一滩血迹，不知从何而来。之前我和阿哥约定好，在中元节前要给爹娘祭祀，可他却迟迟没了踪迹。之前他从未离开过店，这也不免让我多想。王康最后一次运棺时，还被人看见。 可有人能作证？虽然我看不见，但当晚我的盲杖的确打中了马腿，马受惊后棺材落地，我一摸，倒地的是副棺材。我知道我撞了运棺车，我急忙连声道歉，帮他把这个棺材扛上了马车。阿哥每日的运棺路线都是一样的。我在撞棺附近。 捡到了这种棺木片，证明张瞎子所言不虚。运棺路线你可知道？这匹马，他比我识路，他能走去。那就好办了，把我装进棺内，让他载我一程。这王康失踪。 与这运棺路线又有何关系啊？张瞎子，当天晚上你撞到运棺车之后，有没有碰到尸体？不曾有过。那对方有没有埋怨你？也没有，他一句话也没说，应该是很生气。你刚刚是不是也没碰到我？ 这就说明，棺材里躺着的是活人，而非死人。你的意思是，躲在棺材里的才是凶犯？但凡马车前有马夫，都会紧急避让盲人。嫌犯正是躺在了棺材内，把死者绑在马车前，给夜间的路人造成一种死者还活着的假象。张瞎子撞翻马车，恰好撞出棺内的凶犯。 对不住啊！张瞎子看不见，他自然以为棺材内装的应该是尸体。这匹马熟悉运棺路线，依我看，它停留的地方离嫌犯藏尸的地方不会太远。
马儿，一会儿就靠你破案了。马儿，找到这儿是你的功劳，这些草给你吃。姐，他怎么神神叨叨的，跟马说话？这人什么来头啊？怎么之前没见过？那宜春楼什么地方？烟花之地，楼中之人非公子即浪子，能有几个善人？这官府多日未破的悬案，他竟然在没有尸骨线索的情况下推断出嫌犯的作案手法，着实不简单。你怎么不信呢？有了，在这儿，挖出来了，妈妈。怎么会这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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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明明下个月就要和婉清小姐成婚了。婉清是谁啊？南荣婉清，安宁教坊的长女。孙捕快，李武座，孙捕头让你们赶快去安宁教坊，里面死人了。怎么会这么巧？我们教坊开了10几年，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事情。哎呦，李武座，你可算是来了。嘿，大盗抓到了。看这俩贼的面具，就知道是墨牙和墨影。哦，生香皮。城郊那边发现了一具尸体，还没开始调查，便接收到了教坊出事的消息。这边情况怎么样？哎呀，我也是刚把女童的尸身送回到衙门，我屁股都没坐热呢，就接到报案了，说教坊的花魁戚念瑶她死了。死在哪儿了？婉容回来了！婉容回来了！他要杀我！死者全身大面积烧焦，皮肉焦黑炭化，五官难辨，指甲脱落，脸却朝向一侧，胸腹战裂，可见脏器变形，口腔、鼻腔咽喉有大量的烟灰，应系遭烈火灼烧，挣扎时吸入大量浓烟致死。李仵作，以现场的情况来判断，应该是他在跳舞的时候，周围点燃了很多的火焰，所以引燃了他的裙摆，致使这场灾难的发生。他真的是这么死的？这实在是毫无可能性。哎，但凡衣物引燃，或是健忘至将人烧死，总得经历个过程。可大家刚刚明明所言，他是瞬间被烧死的，如此突兀决绝，背后必定有蹊跷。官府办案，轮得到你这样说话吗？你是何人呐？
在下觉明，刚一同与王明珠姑娘找到其兄王康的尸骨，特来安宁教坊告知他的聘妻。明珠，他所言当真，我未婚夫王康真的遇害了。他是遭何人所害？女儿，好了，今夜连续发生2起命案，致使2个家庭的亲属都悲痛万分。我作为官府的捕快，在这里表示同情。我也答应你们，官府一定彻查此案，给你们一个交代。好了，苏拉，在。这2人与本案无关，先把他们请出去。走吧。等等，方才你说此事定有蹊跷，你不妨展开说说，我倒想听听你的评判。方才你说此事定有蹊跷，你不妨展开说说，我倒想听听你的评判。我尚不明此案细节，不敢妄下断论。那好说，来，你跟我来。你怎么晕倒了？我可能是腹中久未进食，身疲乏力，吃点东西就好了。哦。那焦尸呢？哦，已经被抬去衙门验尸房了。为防串供，众人呢已经被安排进了小间，由苏捕头安排一一排查。呀，这尸体怎么又被抬回来了？哎，太好笑了！你怎么这么好笑？你真怕尸体啊？你真的被我猜中了，你怕尸体？我做仵作这么久，从没见过晕尸体的，你怎么那么好笑啊？我听王明珠说，世间诸事但凡疑难，一到你这儿，一问便知。哎，我就好奇了，你不能见尸体，那你是怎么样查案的呢？我可以扮成尸体。哎，这只手上去，对，左手也上去，高一点，对，腰稍微朝我这边转一点，哎，头看向这个方向。哪儿？看向那边。那。哦。你确定头是朝这个方向的？请不要怀疑一个仵作对尸体状态的还原能力。那就奇怪了。人被火灼烧，出于本能的保护，头应该朝内侧，而不是朝外侧。他可能是在看某样东西吧。据说在火烧着之前，在场的人都说他有朝门道无人处喊话。你说他是不是见鬼了？他要是真见鬼的话，他应该看的是门道，而不是外侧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那他在看什么呢？他喊的什么？婉柔，婉柔回来了。婉柔是谁？
婉柔是我的双胞胎妹妹，在10岁那年，她跳河自尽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她天生口吃，四肢极度不协调，生在教坊，爹是坊主，娘是舞狮。当时我能唱会跳，所以爹娘从小就把重心都放在了我的身上，因此忽视了婉柔。她常常感到自卑，因此才会想不开，做了傻事。聂瑶的死一定和婉柔有关。为什么？聂瑶死的前几日，他就曾见过婉柔。这是婉柔的鞋，他失踪那天穿的就是这双鞋。是真的吗？是不是说明他从井里爬回来了？婉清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一直在这儿啊。若你在这儿，那刚刚在教坊上跳舞的那个是谁啊？就在里面，你们相信我。这也没人呀。聂瑶，你是不是看错了？我们回去吧。我刚刚就看见婉清在这个台子上跳上元舞，我不可能看错的。你刚才看到的戏服是什么颜色？蓝色。以前婉柔最喜欢的衣服便是蓝色。走吧，聂瑶。从那以后，我们时常能听见婉柔的歌声。她不会唱词，只会哼曲，就像……没事的，姐。是有点瘆人啊。聂瑶这是中邪了。花魁只能是我，只有我才是花魁。谁要抢我的东西，都得死。聂瑶，是他真的回来了。从此，怪事接连发生，聂瑶也越来越不正常。聂瑶不行了！
别这样！这可怎么办啊？宁阳，你没事吧？你快清醒一下！我杀了你们！我杀了你们！我才是花魁！我杀了你们！杀了你！这可怎么办啊，婉晴？我才是花魁！你们都得死！宁阳，你们都得死！宁阳，宁阳，宁阳了你们！宁阳，东陵，有人要杀我，东陵，有人要杀我！你别怕，东陵。这事我也知道，但作为方主，我不能相信他们说的话。这事儿又无法报官，就只能安抚，告诉他们，听错了，看错了。你做得对。我是他娘，如果我的女儿真的能回来，那就太好了。教坊虽是爹娘开的，但我的活十分简单。哦，只需在五金们出场前，替他们梳妆打扮，更换衣服配饰便可。今晚出场前，戚念瑶的行为确实有些怪。婉清，你能不能告诉你爹，我今天不想演出，可以吗？你怎么了？婉柔她会回来的，婉柔她会回来杀了我的，婉清。念瑶，你先别吓大家，你是不是紧张了？我没有。婉柔她真的会回来，她会回来杀了我的。宁阳，你别吓我了！没有撒谎，我没有撒谎，婉柔她真的会回来的。你们为什么不相信我？所有人都听到了他说的话，但我并没有告诉爹娘。我以为念瑶只是心理压力太大，不曾想登台反而会害了他。哎呀，我的小祖宗啊！这大晚上的，这老百姓告你的状纸有这么些呀？告什么呀？你今天晚上是不是把人铺子都给砸了？我那是追大盗，不小心碰到了。这样吧，有损失的百姓，我3倍赔偿。你不是仵作吗？你怎么干起捕快、抓大盗的活了？我做仵作是为了从尸体身上找到线索，从而更好的破案。这跟抓捕大盗也不冲突啊。再说了，追捕大盗人人有责，那可是莫押莫迎两父女，没抓到也情有可原啊。可是你也不能总这样啊！你看看人老百姓写的，全都是告你的，你这……戏服的金线为什么会在他的身上？竹签，帮我拿一下竹签，谢谢。哦。金粉。金线，金粉，多谢。不用谢。爹，不关我事啊！你还知道我是你爹呀？啊，你跟许公子相亲的事儿说了好长时间了，再过1个月你们就要见面了。可是你还在这儿处理尸体，这成何体统啊？啊！你赶紧回家啊，好好学学这琴棋书画。女孩子家呀，你可要端庄一些。那许公子的父亲，那可是京兆少尹啊！
那又如何？我爹还是河南少尹呢。哎，这不正好，门当户对吗？爹，你还要不要查案了？哎，我不想让我的女儿成为仵作。仵作怎么了？仵作怎么了？接近尸体就可以接近真相，一切未解的谜团，尸体都会给出答案。我就要当一名仵作，而且还要当最会破案的仵作。好，你当最会破案的仵作。那你跟我说说，你最近都破了什么案子了？我们还有赌约。哎，3个月之内，你若不能成为最会破案的那个，便凤冠下配出嫁。对。李大小姐，又出啥事儿了？这是？哎呦，李大人您在呢？找我有事儿？啊，对，我找你有事儿。有事儿？我们太忙了，我们先走了。不是，太多事儿了。走了。下次我爹再来巡查，你记得早点进来给我暗号，助我脱身。明白。里边起，想死你怕什么？我们是来办案的，又不是来寻欢的。走，你别腿软啊！来，二位里边请。哎呦，我带你来这种地方，要是让李使君知道，恐怕连饭碗都保不住。哎呀，别怕，没事。之前来过吗？哎呀，我从来不来这儿。这儿糕点好吃吗？哦，他家桂花糕做得特别好。老板娘，你这可真没意思啊！我玩的一点都不尽兴。陈公子怎么就不尽兴了？中元节前后可不宵禁，如何也要多留一会儿。陈塘，快过来，给您介绍好姑娘，快，给陈公子赠壶好酒，好好喝会。好，陈公子好好玩啊！公子今天想喝什么呀？都听你的。跳得再热情点儿，笑起来，对，别跟客人欠你们钱似的。嘿，哟，这不是苏捕头吗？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当然是破案的疾风把我吹来了。你们这儿没有公干，我也不方便来，是吧？我今天是来找人的。找什么人啊？我这儿可没什么可疑之人啊。王明珠姑娘住在这儿吗？王康的死因有线索了。我们还在查，案件有一些细节需要问他本人。好说，我让人带你们过去找他。哎，行了，我带他去后院，我们自己找他去问，好吗？你呢，先忙你的。对我这儿挺熟哈。没来过。哎，大小姐，后院在哪儿？这里就是他们的后院了。平常在这儿排排练，然后在这儿生生火、做做饭，没有什么男人可以来到这儿的。总还是觉得蹊跷。啊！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住这儿啊。你住这儿？你能住在这儿？这有什么问题吗？可是查的还有阿哥的凶犯了。先坐下来，慢慢聊。咱们暂时呢还没有消息。我们今日过来主要是想问你，王康和婉清关系如何？怎么你们俩一前一后问了我同样的问题啊？你也怀疑南荣婉清？今日我在验尸房检查王康尸体的时候，我发现他的衣服上缠有教坊戏服的金丝，而且他的指甲内还有金粉。我怀疑他最后一个见到的人就是南荣婉清。那你呢？你有什么依据啊？是死者7年要告诉我的，他是被婉清害死的。你
可以看见鬼？死者王康跟秦念瑶都认识婉清，我觉得这并不是什么巧合。我们还是听听明珠姑娘对婉清的了解吧。说实话，我完全不相信婉清会害我兄长。他俩自小便认识，青梅竹马，情投意合。只因我兄长身份低贱，配不上教坊的长女。婉清极力说服他爹娘，二老终于松口了，婚期就定在明年春天。他虽是聘妻，但早已与我阿哥成了一家人，两人私底下常常往来。我实在想不通，他有何理由害我阿哥？那照这么说，王康身上有金丝和金粉，确实也说得通。爹，苏捕头，你不是让我安排人看住教坊，盯住那个婉清吗？啊！结果他也见鬼了。见鬼？什么？你相信这个世界上真的有鬼吗？这花一枝轻扣，往事不再有。阿姐，你唱的真好。医师说，嘴里含着说话可以矫正你的发音。我能跟你一起上台吗？你上不了，话都没法说清，怎么一起上台唱啊？好，咱家婉清真不错，跳得好啊！确实。
婉清今天啊，真是给我长脸了。今日啊，洛阳令直夸婉清唱得好，没准以后可以去太常寺呢。太常寺啊，太常寺可太难进了。婉清要是能去下面的太岳署，那也很好了呀。是啊，是啊。好了，婉清，去换一套衣服，爹娘带你去赴宴。快去吧。你说婉清这孩子，随谁了？随我。啊，是，随你。阿妹，阿妹，宁瑶，看见婉柔了吗？她说她要去河边，不知道要干嘛。婉清，婉清，婉柔，婉柔，你说这俩孩子能去哪儿啊？去那边看看。婉清，婉柔，婉柔，婉清，婉清，婉清，婉柔，婉清，婉柔，婉清，我找到婉清了。婉清，哎呦，来，让娘看看，你没事吧？啊？青儿，柔儿呢？阿姐，陪我玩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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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妹，阿姐，陪我玩。婉清，冷静，没事吧？这个人怎么又来了？有个人帮你出力气，帮你破案，功劳还是你的，有什么不好？我看他另有目的，堵不上你的嘴。童静真的能照见鬼？乱世中唯我能掌控，一瞬间都化成乌有，有千万种结果都成空，往后我又能为谁而活？曾经为谁来世而游？迷途中又如何挣脱？